妈。妈，你等等我。妈。 你有什么话直说吧。楼下那男的，就是那个牙科医生吧？怎么了？你就是因为他怠慢了顾东海是吧？顾东海还跑来你这告状了。你知道顾东海怎么跟他爸说吗？他说你都有个牙科男朋友了，还去跟他相亲，真不知道咱们安的是什么心。哎呀，艾德夫不是我的男朋友，我都跟你说过好几次了。 而且我对顾东海没有感觉，是他那边非要陪我来复诊。就算他不误会我跟艾大夫的关系，那我也是要跟他说清楚的。我跟你千叮咛万嘱咐，让你拖过这半个月，等你彭叔叔转正了，你再跟他说清楚。你怎么就不听我的话呢？啊？不是，你不觉得这样是在利用别人吗？怎么是利用啊？啊，多点时间培养一下感觉，怎么就是利用了？你彭叔叔马上就六十了，现在还是副职，现在好不容易有这么一个机会可以转正了，这下好了。 彻底没戏了，这辈子的职业生涯也就到此结束了。你怎么就不为他想想，不为我们想想呢？所以说，你过日子是不是又要离婚了？有你这么咒你爸妈的吗？爸妈，妈我有一个，爸有三个，你说是哪一个？呀？ 过年，我不管我再苦再难，我从来没有把你当做拖油瓶，你现在反倒嫌弃我了。 哎，老师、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嘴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你妈妈打你了吗？没有。我看一下。丫头磕到了嘴唇，有个小口。你等我一下，我去买些药。没关系。 艾老师，你是想喝水还是想喝饮料啊？呃，有冰棍吗？冰棍。冰敷一下吧。我我自己来吧。为了防止你偷吃掉，还是我来吧。是因为我吗？嗯。 不是，真的不是吗？真的不是，是因为我跟我妈吵架了，我我还说了一些很伤她的话。我来帮你消下毒吧。 我是医生，啊，有点疼，忍一下。 你想吃什么，我带你去；或者你想做什么，我都陪你。慢点喝。其实，我是一个遗腹子。我父亲跟我母亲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奶奶一直很反对。 后来我父亲就带着我母亲离开了东湖，可是没过多久，我父亲因为一场意外就去世了。当时我母亲已经怀上了我，我爷爷知道之后，恳求他可以把我生下来。那你妈妈？ 他生下我之后没多久，他就离开了。所以刚才听说你小时候经常挨妈妈打。 地址，我又没哭，嗯，我跟你说这些事情呢，不是想让你同情我，也不是为了告诉你我的经历而安慰你。人的一生，可能要经历很多东西，痛苦过。 难受过，哭过，但可能过些年之后，你会发现，之前觉得过不去的一些执着，其实都特别渺小。你过来。怎么了？站起来。站起来。其实我没有谈过恋爱。 嗯、哎，是。嘘，我们在说秘密呢，千万别让别人听见了。啊，那我过去跟你说。要不你还是回去坐下吧。为什么？有有点挤。怎怎么了？ 让我歇会儿，你坐来,来，小心啊！来，现在挺晚的了，我送你回家吧。艾老师，其实我还有一个困扰，你说，你说我结婚的时候该怎么办啊？你说是我亲爸得来吧？邓叔叔对我这么好，也得来吧。我妈现在跟彭叔叔结婚。 他肯定也得在吧？对，三个爸爸坐在亲属桌上，多尴尬呀、啊！确实是个问题。而且我到底该让谁把我交到新郎的手里？嗯，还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我的新。 我都快三十了，我还没有谈过一次恋爱，就因为我心个都没心过，我要失败了。其实我觉得，第一个问题确实是问题，但第二个不是问题。 为什么？因为。啊？因为，其实。哎，老吴啊，又带帮我出去玩了。哎，是。给陈哥再送盘牛肉。哎、谢谢老板啊,啊。阿斯加。哎，过来过来过来，过来 <laughs> 这不是我跟吴云一起用来的那个阿斯加吗？好吧这个小姐姐想抱你一下，好吧。啊、你过来。<laughs> 让我抱抱你。嗯，嘿，你怎么变胖了呀？还这么多毛。你好，我来结账。啊，好。哎，你你不能跟我亲亲啊。我我初恋还在呢。微信付。好的。走，我带你去遛弯去。不是。 抱抱，抱抱！哎，经、哎、理，把、哎、狗还给人家，被狗带走了。抱抱，抱抱，你怎么跟人跑了呀？经、哎哎哎哎、理，你慢点儿，回家了。我送你回家。我不，我不回去，我还要喝。别喝了，下次好不好？这附近都已经打烊了，你到哪儿喝去啊？还有一个地方，我知道那个地方。 打呀，你慢点。高高在。嗯。你变高了。Carls。Carls，这是我的名字。上面那颗星球，颗星坏了、啊。 没了，我的心也没了。走，你坐下，等我就好啊。曾黎，你别做了。 这都已经六杯了，张丽，我还是送你回家吧。你看现在都已经三点多，蜡花呢，一会儿就好、啊。 好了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焦糖玛奇朵，请你喝。我不喝咖啡。嗯，你不喝咖啡？啊，嗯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呀。你不喝，我。喝。你也不能喝，你刚弄完牙套，你如果喝完了之后，那牙套就要重新弄了。你不让我喝，你也不喝。 你就喝一口嘛！我真的不喝，我是牙医，不喝咖啡。嗯、而且现在都这么晚了，喝完了还怎么睡觉？对吧？你你就喝一口嘛！真的不喝了，听话啊！你就喝一口，嗯、啊，就一口，嗯、啊，听话，不喝。你听话，就一口嘛。我真的不喝咖啡，我真的不喝咖啡啊！ 他不喝，我们喝、嗯。<laughs> 嗯 老师，哦。Oh. 没有，呵耍完流氓，你还笑得出来啊？ 今天复诊病人的资料，记得送到我办公室来。艾,艾,艾,<老>艾老师，艾老师，艾老师要吗？你说什么？我说，艾老师要吃饼干吗？不要了。 艾老师，好了，我们准备开始了。要,要,要,要亲亲吗？要亲亲吗？艾老师，要亲亲吗？你说什么？我说年复件会不会很疼啊？麻烦轻一点。哦。 就是涂酸蚀剂的时候，可能牙齿会暂时有点酸。哦，那大夫，我如果贴了隐形牙套之后，跟男朋友亲亲，口感会不会很奇怪啊？不好意思，啊，这种事儿估计你也没经验。口感是有点怪，但还好。 不客气。明明昨天晚上，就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，连个消息也不回。 你之前让我找一些关于口腔念珠菌感染的护理研究给实习生们看，我已经找好了，但是现在文档下载不了，我就拍成图片先发给你看看。你不能放我邮箱吗？手机多方便呀、啊，怎么啦？没事，还有多少张、啊？大概五六十张吧，反正网不太好。呃，要是嫌太吵，要不先把手机调成静音？不行。 我还在等消息、啊、哦，等谁呀、啊？哎，老师，你把手机给我，我把我自己屏蔽。给自己屏蔽？嗯。我懂。当你等一个人微信的时候，其他所有人给你发微信，你都会觉得特别烦。这就是属于爱情的粉红色。 艾老师，啊，要不去图书馆看、啊、书？你今天话有点多。周文杰，去吃饭呀，走。艾老师，你跟我们一块去吗？艾老师不去，哦、他呀中午有事儿。